鳄鱼将自己伪装成山洞，把伍迪吃了进去。可还不等他仔细品味，伍迪却在里面点起蜡烛，给他肚子打扫了起来。一时间尘土飞扬，烟雾缭绕，掀起的烟尘呛得鳄鱼咳嗽不止。好不容易等他打扫完毕，伍迪却又在里面生起了火。对此受不了的他本想打个喷嚏缓解一下，却不料这时想去尿尿的伍迪刚好走了出来，恰好听到了鳄鱼的喷嚏声。本以为他会吓得逃跑，却不料在看到鳄鱼后反而兴奋了起来。这么完美的鳄鱼不正好可以做成包包卖钱吗？一想到这，伍迪便开始查找起了对付他的方法。殊不知一旁的鳄鱼也正有此意，他从书上了解到伍迪喜欢贪小便宜，于是他便折了个纸船，插上了免费游玩的牌子。对此看到这的伍迪果然上当了，跳上小船便开始游玩了起来。当发现伍迪悠闲地眯上眼睛后，鳄鱼便立马展开了行动。本以为这次手拿把掐，然而他万万没想到，伍迪早已从书籍中知道了他的套路，事先在鳄鱼回家的路上布置好了陷阱。不知情的鳄鱼还在想着把伍迪清蒸还是红烧，结果下一秒就被绳子吊了起来。紧接着伍迪便割断绳子，将他摔晕，准备带回家解剖。怎料鳄鱼也留了一手，直接装晕从背后偷袭，将伍迪带回了家。本以为这次伍迪会小命不保，却不料鳄鱼在这时犯了个致命错误，竟敢将自己的后背留给伍迪去点火。结果下一秒就被伍迪推了进去，再撒上一些胡椒粉后，伍迪便逃走了。然而受尽折磨的鳄鱼可不会放过他，在伍迪回家的路上伪装成蝙蝠埋伏了起来。可他这拙劣的伪装根本骗不过伍迪，辛苦倒立半天却换了个自讨苦吃的下场。在短暂的眩晕后，鳄鱼瞅准时机又将伍迪抓获。为了防止意外再次发生，他准备就地取材，当场将伍迪烤了。然而他这个大聪明却把自己尾巴当作烧烤架，将伍迪绑在了上面。等他取好柴火，扭头一看，顿时便傻眼了。刚才绑在上面的啄木鸟怎么就不见了？他对此很是费解，横竖左右就是找不到，就连伍迪都看不下去了，用力的咬了下尾巴提醒他。对此气愤的他立马就用脚将伍迪绊倒。就在他兴奋的掐着伍迪脖子说抓到对方时，伍迪也不按套路出牌，说也抓到了他。一时间两人为争执主动权陷入了僵局。也就在这时，鳄鱼提出了决斗的想法，他表示要和伍迪来一场枪战，谁先打中对方谁就获胜。说着就掏出盒子，一人选了一把枪。对于这场射击，鳄鱼很是自信，却不料面对伍迪这个老六，鳄鱼也算彻底服了，只好认命将自己变成鳄鱼包包，而伍迪也得偿所愿的将他带走了。